九气通天，飞鸟闻香花凤，糟糠落地，有雨得为成龙。却说这洋河镇酿酒历史源远流长，坐拥百年明清老窖，传承千年老武赠古法酿造技艺。自古就有福泉酒海清香美，未占江南第一家的美誉。乾隆皇帝南巡，驻跸宿迁行宫，品尝洋河大曲后，盛赞酒味香醇，真佳酒也。这酿酒讲究的可是手上功夫，挑、量、抓、装、接等各种绝活，没个十年八年的功夫，那是练不出来真本领的。功夫一到，就等着出酒。酿酒是门手艺，储存更得讲究。纯手工打造出的稀缺好酒，还得在洋河百年地下酒窖酝酿时光的味道，才能成就这极致绵柔。儿孙们，老天给了这么好的丰饶宝地，咱老祖宗的手艺可千万别丢了呀！